上海目前正处于流行病的高发期，那我自己呢，咳嗽也已经将近10天了。前几天我去上海这边的华山医院看急诊啊，就是看我自己的咳嗽，没有想到就是医生对我进行了一番检查之后啊，直接给我开出了病危通知书，并且有一位护工把我从检测的病床上直接推到了重症监护室啊。那整个过程呢，真的现在回想起来啊，有一点后怕。但是我想给我自己这个视频先定个调，就是说上海这边的医生真的是最负责的，然后上海这边的病患啊，我觉得在国内来算也是应该算得上数一数二的理智的，包括上海这边的医疗系统啊，我觉得也是算得上是在国内啊非常的人性化的。不过就是我自己的那种经历啊，那种感受啊，还是觉得应该和大家来分享一下。7月3号，也就是前几天吧，我去上海这边的华山医院看病啊。就是我一开始挂号，我就觉得奇怪，因为平时嘛，如果说我去前台和医生说我自己是咳嗽的话，医生往往会给我一个体温计啊。而那一次非常奇怪，医生叫我先去量了血压啊。那么量了血压之后呢，一切都是非常正常的，然后经过挂号排队，就轮到我看了。看的过程中呢，我也和医生详细讲解了一下，就是我最近的那些身体的状况，比如说什么时候开始感冒的、咳嗽的，有什么样的症状。最终呢，我和医生也说了一下，就是我觉得我自己的心脏啊有一些不适。那么这样的不适的情况呢，其实是从新冠结束之后我就有了，不知道有多少人和我有相同的那些体验啊。在你得了新冠之后，你总觉得自己的心脏方面会有一点不太的舒服，好吧？那也欢迎大家来分享。那么当我和医生说了之后呢，医生就让我去做一个心电图啊。没有想到这个一做心电图之后，就直接把我送进了重症监护室啊。当时我记得很清楚，我躺在床上做好了心电图之后，做心电图的医生直接就询问我，你之前有没有过心梗？我说没有。那么他就打电话给了我的主治医生啊，他告诉我这边啊，他告诉那个主治医生这边有一个病人目前的情况是危重啊，非常非常的严重。然后过了没有多久呢，就有一位护工把我直接从做心电图的病床上移到了一个推车上，然后推车直接就送进了重症监护室啊。到了重症监护室，其实是我人生中第一次进重症监护室啊。进去之后，我的左边有2位病患啊，都带着呼吸机啊，那旁边有很多的设备嘛，还有什么血压仪啊、心跳仪啊。然后过了没多久呢，我的对面又来了2位刚刚出了车祸的极危重症病人啊。然后我进了重症监护之后，有一位医生就是告诉那个护工，把我推到了一个床上。在整个过程中，其实我是非常非常的懵逼的，我就觉得我是正正常常的开了我自己的车去了华山医院，然后很正常的自己挂号自己付费啊，为了看的是咳嗽。然后怎么就莫名其妙被推进了重症监护室，被开出了病危通知书啊。大概过了5分钟左右吧，有一位就是重症监护室的医生过来询问我情况啊。就是我自己觉得自认自己没有任何的不适啊，也不知道为什么就会被推进了重症监护室，并且被开出了病危通知书。那么那个在重症监护室的医生呢，也就和我的主治医生通话的过程中也把我的情况稍微说了一下啊。大概又过了10分钟左右，这位医生过来通知我，那么你现在可以去找我的主治医生，把自己的情况详细说一下，还需要去验血来确定我自己目前的病状啊。那整个过程，我觉得在这个重症监护室的整个过程大概20分钟到30分钟左右啊。那我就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吧，就好比说啊，我们现在正常的走在马路上，对面突然间来了一名高僧，然后他跟你说：“施主，
你现在是乌云盖顶啊，我感觉你不久人世。怎么说呢？就是如果说有一个这样的高僧突然间莫名其妙跟你说出这样的话，我相信大家的心态肯定也会发生变化啊。所以说现在回想起来，我觉得有一句话说的是非常正确的，也就是说，很多人他一旦生病啊，他往往不是病死的，而是被吓死的，好吧？不知道大家周边有没有这样的那些朋友经历过这样的事情啊？就是说，好比说一个人他从来没有过任何的疾病，或者说他从来没有去医院查出过任何的疾病，而有一天呢，有一个医生告诉他，你得了某某某某症状的晚期，然后这个病患呢，没有过了多久他就过世了，好吧？所以，我觉得其实人的一种心理的状况啊，往往能决定这个人的身体的一种走向。好吧，我是想告诉大家啊，一方面呢，平时正常的体检还是非常有必要的，因为你也不知道你自己的身体里面到底有潜伏着什么样的病状啊。另外一点呢，就是其实我觉得大家的心态应该真的要放好，并不说医生告诉你得了什么样的病，你就直接的放弃了，好吧？我觉得大家还是应该勇敢的振作下去啊，包括就像我这次这样。我还是给自己争取了，就是再去复查的机会，而不是说，怎么说呢？说的不好听点吧，任人宰割，好吧？那么，话说啊，我又找了我的主治医生，医生又给我开了一些就是验血的单子之后，我去验血。那么整个验血的过程，差不多抽了我将近十几罐的血。这也是我人生第一次验血需要抽那么多啊，然后验血的时间差不多在1个多小时，但说实话，这1个多小时，也就是在等结果的这1个多小时，我并没有紧张，因为我自己知道我自己的情况其实还是比较乐观的，因为我也知道我自己的体感并没有什么太大的糟糕啊。那么不出所料，在1个小时之后，我的第1份的验血报告全部出来了，就是基本上是正常的，除了2个指标。那么一个呢，血脂偏高啊，这其实我一直有血脂偏高这么一个问题。那另外一个呢，就是某个指标超过正常标准将近20倍。但是话说啊，就是当时的医生已经完全就是把我朝心脏方面疾病去靠了，而忽略了我其实是由于得了病毒性的感冒才来看病的。那么，怎么说呢？也就是说，其实我的某些指标的偏高，我个人觉得是由于病毒性的感冒造成的，好吧？那么当这些报告出来之后，我的主治医生又告诉我，在大概2个小时之后再去复查一下，重新做一遍心电图，重新再验一次血。如果说2个心电图和2个验血报告的结果是一致的，那就可以排除急性或者是心梗的这么一个病状了啊。而在这个过程中呢，我其实是有点忐忑的，我也搜了一些资料，我也问了一些我在医疗行业工作的亲友啊，把我自己的心电图和一些验血报告分享给他们。那么他们告诉我的结果呢，基本上都是和华山医院一致的啊，只是有可能在处理的方式上面，华山医院的医生可能是怎么说呢，太负责任了，好吧？那么过了大概1-2个小时之后嘛，我再一次进行了复查啊，结果也是完全一致的。我的主治医生这点还是不错的啊，因为他是11点半就下班了，他一直等到我12点钟，当我这些报告出来之后，他又给我开了药，他又给我详细的介绍了一下我之后需要注意的地方，包括以后可能下个星期吧，我会去门诊啊，继续把自己该做的一些体检的项目给完成，好吧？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啊，我也问了一下主治医生，如果说我自己不去问的话，是不是会直接把我推进手术室？那医生告诉我，正常情况下是不会的，除非当时我已经处于不省人事的状况了啊。那我说，如果说我不省人事，旁边又没有人陪同，我是不是没有办法去
付那个手术费用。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如果说病患一旦病危，医院他到底是会治呢，还是会把你放在一边？医生告诉我，在上海啊，他告诉我在上海这个区域，如果说出现了这种情况，医院正常是会先救治患者的。那这和我的想象是不一样的啊，因为在我的想象中呢，如果说在国内啊，你不付钱的话，医生往往是不会给你看病的。但没有想到，在上海这边，上海的医疗系统还是非常的人性化的。也就是说，哪怕你不付钱，医生通过上报某个医疗系统啊，他就会首先给这名病患去治疗，包括哪怕这个病患以后是付不出钱的，其实上海的医疗系统也会先垫钱给你来看啊，好吧？这我觉得还是非常好的，好吧？那最后我想跟大家说的是，上海这边的病患也是非常理智的啊，因为在这个过程中呢，其实我也想过，它会不会是一种误诊啊？就说我好端端的只是为了去看咳嗽，然后最终被确诊是病危，那这算不算是一种医疗事故呢？不过就是我是想，哪怕我真的是处于医疗事故的话，我也不会去做出任何极端的举动，好吧？我也会和医院也好，医生也好协商啊。这我觉得其实怎么说呢？上海这边的医患的总体的素质还是比较高的啊，在这边真的也是自吹自擂、自夸了自己一番。那么视频的最后呢，我想和大家说的是，就是第一个，目前上海呢的确是属于病毒性流感也好，还有某些疾病的高发期啊，大家千万注意一下，平时的出门在外还是戴好口罩，好吧，避免不必要的情况发生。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说，如果说你来上海看病的话，这边的医生真的是非常非常负责的啊，无论是怎么说呢，就是像我这样的没有什么太大的情况，给我开出了病危通知书，但总体来说还是能体现出就是医生对病患的一种负责任的态度，好吧？那么另外呢，就是最终我想说的是，上海这边的医疗体系还是非常非常的人性化的，这点必须要点赞。那最后最重要的一点，还想和大家分享的就是，其实很多时候人得病，他并不是被病给击败的，而是被你自己的心态给击败的，好吧？大家要保持良好的心态，乐观的去面对，一切都会慢慢好起来的，好吧？那么我的视频经常会为大家播放一些有益的、有趣的，并且获取会为你带来帮助的信息。也请没有订阅的观众点一下，请订阅过的观众点赞、分享、支持。本期视频就看到这儿了，谢谢大家，再见。2026年开始，中国的金融政策以适度宽松为主线，核心是稳增长、降成本、优结构、防风险。比如说，从2026年的1月起，非高风险业务取消5万元以上的存取款登记，简化尽职调查。但同时对一些高风险项目也加严了监管力度。比如说，外汇局提出强化跨境资本流动与外汇市场的监管，防范跨境金融危险。那么在这些规定实施后，通过合法合规的渠道办理业务变得尤为重要，一个不小心你就会被面临处罚，甚至会损失惨重所以我通过相关的机构的内部人士整理了很多的资料，陆陆续续会分享给大家一些有用的信息和实用的建议所以请大家千万记得订阅关注